好，由前面的例题呢，我们知道，如果从函数的图形上来判断函数在哪里连续或不连续的话呢，我们只需要去讨论图形的断点就可以了。那我们知道，在断点的地方，函数是不连续的，不断点的地方呢，函数是连续的，那么下面的这些例题呢，并没有提供我们函数的图形。而是要从函数本身呢，直接去判断在哪边连续或者不连续。所以我们现在来看第一个例题，也就是 g of x 等于 x 减一分之 x 的平方减一这个函数在哪点不连续？好，我们观察这个是一个有理函数，多项式除以多项式的这样子的一个函数。好，这个函数的定义域是所有的实数除了一以外也就是呢，这个函数在一这个地方是没有定义的为什么呢？我们把一带进这个函数里头的时候，发现分母是零所以我们说在一的这地方函数的值不存在的话呢，它违反了连续性的第一个条件。所以我们说，在一这个地方，g of x 是不连续的。好，我们再观察一下这个函数在分子的部分，x 的平方减一，我们可以把它分解成 x 加一乘以 x 减一。好，当我们把 x 减一消去以后呢，我们就得到 x 加一。那函数 g of x 的图形跟y 等于 x 加一这个函数的图形呢，只差在 x 等于一这里，其他地方都是一模一样的。g of x 在 x 等于一的这个地方呢是没有定义的。好，我们知道在一这个地方极限值是等于二，但是在一没有定义。所以呢，从图形上我们也可以看到，它违反了连续性的第一个条件，极限值虽然存在，但是函数的值不存在。那么其他的地方呢？在其他所有地方，极限值都是等于函数值的。好，所以我们说有理函数呢，在它的定义域上面到处都是连续的。有理函数在它的定义域上面到处都是连续的。这边因为一不是在定义域上，所以呢，在这里它是不连续的。好，这题我们就这样子解释。好，我们来看下面这个例题。好，这个例题呢是一个分段式的函数，f of x 分成了三个部分，x 小于一，还有 x 在一跟十之间，还有 x 大于十的时候，好，它分成了三个不同的多项式函数。好，那以前呢，我们在求多项式函数的极限值的时候，我们说可以用直接的代入法，把 x 所逼近的值带到函数里头求函数值。那么这个函数值呢，就是这个多项式的极限值。意思也就是说，因为多项式是在所有地方都是有定义的，它的定义域是所有的实数。所以呢，在任何地方，它的极限值都是等于函数值的，也就是怎么样，在所有地方，多项式函数都是连续的。可是，f of x 这个函数呢，是分成三个不同的多项式，所以在这个分界点一跟十这两个地方呢，我们要特别去讨论它，是不是连续的，也就是说，极限值等不等于函数值。虽然在这个三个部分的地方都是连续，但是在这个断点的地方是不是连续的呢？好，我们先来看 x 等于一这个部分。那同样的，我们要利用连续性的定义看看在一这个地方函数有没有满足所有的三个条件。所以我们先看第一个条件，x 等于一的时候我们知道我们要用函数的第二个部分。x 等于一的时候，我们用负四减掉 x 的平方来求函数值。
那么现在我们把一带进这个函数里头，我们就得到负五。负五是一个存在的实数，好，所以我们说啊 ，f of 一是存在的。好，所以我们看连续性的第二个条件有没有也被满足哈，所以x 趋近于一的时候呢，我们要讨论 x 趋近一从它的右手边跟左手边逼近。我们现在先看左手边，当 x 趋近于一从一的左手边逼近的时候呢，表示 x 现在是一个比一稍微小一点点的数，好。x 比一小，所以我们用这个函数的第一个部分来求极限值。那我们现在知道 x 的三次方减 6x 是一个多项式，所以呢，我们把一直接代入以后呢，我们就得到一减6，也就是负5，所以左极值等于负5。好，我们再来看右极值 ，x 趋近于一从一的右手边逼近的时候，现在 x 是一个比一稍微大一点点的数 ，x 比一大的时候呢，我们就用函数的第二个部分，也就是负4减掉 x 的平方来求极限值。好，这也是一个多项式函数，所以我们直接把一带进去，就得到负5，所以右极值也是负5。好，那我们知道左极值等于右极值，所以 x 趋近于一的时候，极限值是存在的。好，那这时候函数的值我们知道在一是等于负5，极限值啊也是负5，所以呢第三个条件极限值等于函数值也满足了。所以 x 等于1的时候连续性的这三个条件通通都成立，所以我们说 f of x 在 x 等于1这个地方是连续的。好，现在我们再来讨论 x 等于10这个地方是不是连续的。好 ，x 等于10的时候，我们知道这个就不用写了。这个 x 等于10的时候是不是有定义的呢？这个函数是有定义的哈。我们把10代入负4减10的平方，得到一个实数。所以在10这个地方连续性的第一个条件是没有问题的。那么我们先来看在10这个地方，左极值跟右极值有没有相等呢？极限值存不存在呢？好，现在我们看下面这个部分。好 ，x 在10这个地方呢，我们先看它的左极限。好，左极限我们知道现在 x 是比10稍微小一点点。我们先从左边逼近的话呢 ，x 比10稍微小一点点。比10小的话呢，我们知道我们要用这个函数的这个第二个部分，也就是负4减掉 x 的平方。那么我们现在看下面怎么写那 x 趋近10从10的左手边逼近的时候，我们把10直接代入负4减 x 的平方，得到什么？得到负104。左极值是存在的负104是一个实数。那现在来看右极值，那右极值的话，我们用函数的第三个部分，也就是 6x 的平方加46，这时候我们把10直接带进去，得到646，那我们现在看左极值，负104不等于右极值646，所以我们说在10这个地方呢，极限值是不存在的。好，这个就违反了连续性的第二个条件。极限值在10这个地方是不存在的，所以我们马上知道呢，函数在这个地方是不连续的。好，这个题目就这样子解释。好，我们来看下面这个例题这个例题呢 ，f of x 被分成了两个部分，也就是 x 小于等于2跟 x 大于2的时候呢，函数是由不同的这个多项式所决定的。那么这个题目说，如果 x 在2的地方是连续的话呢 ，c 的值应该是多少？好，所以也就是呢，我们要决定什么样子的 c 可以使这个函数在2的这个地方连续。好，既然 x 在2连续的话，它一定要满足连续性的定义，也就是
在二这个地方，极限值要等于函数值。我们先由极限值在二这个地方存在啊来判断 c 啊。那么我们现在看，因为 x 等于二这个地方函数是连续的，所以呢啊，我们知道在二这个地方的左极值跟右极值一定等于同一个定值，也就是什么呢？也就是当 x 趋近于二的时候，从二的左手边逼近跟右手边逼近的时候，我们可以写下这个等式。啊，极限值等于极限值，左极值等于右极值。x 趋近于二，从二的左手边逼近的时候呢，我们知道 x 现在是比二稍微小一点点的，所以呢，我们用啊函数的第一个部分，也就是 cx 减一这个部分来决定啊极限值。那 x 大于二，比二大一点点的时候呢，这个右极值我们是用三减 cx 来决定的，啊。那么我们现在呢，可以把这个2直接带入这两个多项式里头，我们就得到2乘以 c 减1等于3减掉2乘以 c。之后呢，我们把 c 解出来，发现 c 是等于1。好，那这时候呢，当 c 等于1的时候，我们把 c 带进我们的函数里头去看。啊，我们的函数变成什么样子呢？啊，第一个部分1乘以 x 减1变成了 x 减1。第二个部分3减1乘以 x 变成了3减 x。 好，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说啊，函数呢在2的地方就会连续。那我们看看是不是呢，我们先看啊这个极限值，极限值在2的地方，我们先看左极值啊，左极值也就是 x 小于等于2的时候呢，我们看我们把2带进去，2减1是1，左极值等于1。那右极值呢啊，也就是 x 大于2的时候呢，我们看我们把2带进去变成3减 2， 所以也得到1啊，左右极值都是1啊，左右极值都是1。所以我们说在2这个地方的极限值就等于1。那么我们再看看函数在2这个地方啊，它的函数值等于多少。在2这个地方 x 等于2的时候呢，我们把2带进这个 x 里头，2减1是等于1的，所以函数的值也是等于1，所以极限值啊等于函数值，所以我们说这个函数在2的这个地方是连续的，啊，是连续的，啊，所以这题我们就把 C 这样子解出来了。好，我们来看下面这个例题。这个例题呢，f of x 呢被分成两部分，如果 x 不等于1的时候，啊，函数是由这个多项式函数啊的值来决定的，啊，那么如果 x 等于1的时候呢，函数的值就等于 k。那么他说，函数啊，如果要在 x 等于1的这个地方连续的话呢，那请问你 k 的值应该是多少呢？啊，什么样子的 k 可以使这个函数在1的这个地方连续呢？好，那同样的，我们要由函数啊在1这个地方的连续性的定义来判断，啊，所以我们知道在1这个地方啊，函数的极限值一定等于函数值。那我们先来观察一下这个函数在1的地方的极限值怎么求呢？好，我们知道在1这个地方的极限值，我们要判断啊左极值跟右极值的时候啊，就是要判断 x 大于1跟小于1的时候呢，啊，这个函数值会趋近于什么？那我们知道，只要函数啊，只要这个 x 的值不等于1的话，我们都是利用这个函数的第一个部分。所以不管 x 是大于1还是小于1，啊，这个极限值都是由啊这个啊有理函数来决定的，啊，所以呢，我们现在直接的啊就可以怎么样啊来求这个 x 趋近于1的时候的这个有理函数所趋近的值，啊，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利用前面的这个方法 x 的平方减1可以被分解成 x 加1跟 x 减1，这地方呢，我们 x 减1跟 x 减1消掉以后呢，我们就啊得到这样子的一个式子。好， x 加1的极限值就是2，啊， x 加1的极限值就是2。好，这个 x 加1的极限值跟这个有理函数啊的极限值是一样的，啊。
好，那么我们现在来看，那么极限值如果等于2的话，我们知道函数啊，在 x 等于1的这个地方的值应该也等于2咯。所以呢，我们现在看，因为 f(x) 在 x1 等于1连续，所以呢，极限值会等于函数在1的这个地方的函数值，所以 f(1) 啊，应该也是等于2才对，啊，也是等于2才对。所以呢，我们知道。啊，当 x 等于1的时候，啊，函数的值就等于2，这样子，极限值等于2，函数的值也是等于2，所以我们说函数在 x 等于1的这个地方是连续的。